原地不要动。好，西招带已经过来了，现在转过去拍。你们也该讲你们的，讲你们的，你可以讲你的东西。有点激动，有点激动。对，不用激动，不用激动。这个点没去，今天晚上一定要去不？桂林的日月双塔就在我们旁边，知道吗？晚上要带我们去啊！晚上我一定要有机会哈。对，尤其是我们福建的美女们，这里的话呢，今天晚上必须去的一个地方就是桂林旁边的这个两江四湖的夜景，叫日月双塔。今天晚上这个夜景，我们步行这一段最漂亮的一段有桂林的双塔、玻璃桥，还有我们桂林当地世界名桥及桥梁之旅一段。很近的一段，晚上呢沿着湖边散步，是非常舒适舒服的。在桂林当地，希望晚上有机会一定要去啊！首长马上就过来了，等一下切过去开始拍。不单单是桂林当地的人文风光，桂林当地历史文化也是非常优美的。桂林的人文景观啊，在桂林当地有双甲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桂林甲天下之外的另外一甲呢？还有另外一甲是我们桂林这里的碑文石刻，所以说文人墨客、历史名人在我们桂林当地时时刻刻都有。因此的话，在桂林啊旅游的时候一定要去看一看一些碑文石刻，听到了吗？桂林当地不单单要吃米粉、游漓江，还要去看夜景，还应该在我们桂林当地多多对，多多拍一些我们桂林漓江风光照片。明天的20块钱的人民币啊，明天20块钱那个人民币准备一下。首长来了，首长来了，首长来了。主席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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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主席好。慢慢说，都是从哪里来的？我们是福建。福州啊？还有哪里？嘉兴。还有哪里？你看这是春兰秋菊各一时之秀也，是吧？嘉兴也有美景，福州也有美景，桂林也有美景，是吧？对。这个彼此都要互相的借鉴一下。所以说这个书记，我跟你讲，我在这将来你就说，这个桂林山水甲天下呀，像这种美誉啊，这个全国的能有这种美誉的地方不多。可以相较的就是说，你看，上有天堂，下有苏杭，啊，这个也是，那就是至高无上了。再一个就是桂林山水甲天下，啊，当然接下来是阳朔山水甲桂林，是吧？但是呢，它也是阳朔，也是你桂林的。就是我讲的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从这一点来讲啊，你们这里的这个格调是很高的，品味啊是很高的。从生态啊，它好的甲天下就是有生态嘛，生态好啊，天生丽质啊。但是它呢，确实是，就是非常的绿水青山啊，水若青罗带啊，山如碧玉簪啊，那真是这样。你看到这儿的山，卡斯特地貌，那是不一样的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就是说你们在这个刚才你讲的最重要的任务，是吧？是呵护，是吧？好这一块。啊，这是大自然、老天爷给我们中华民族的这一块宝地，这个一定要保护好，这是第一位的，是吧？你建设什么？这是鬼斧神工啊，这是天然的，这不是我们人工可以搞出来的，所以这个要保住，这是第一位生态。第二位呢，你既然就是一个旅游胜地，你看来这么多人，是吧？就是风景不错的地方，他也要来看这里。
那看这里呢，你就要打造成一个世界级的旅游胜地。桂林一定是世界级的，那你中国还有哪里呢？中国的这个能搞成世界级的，桂林也算，而且你的国际知名度啊也到这里了，国内知名度。那世界级的就是各种水平都要上去，这个服务的这种质量的水平要上去，这个要高。当然还有一个了，这个城市啊，你们看不错吧？不错，把它搞成一个最宜居城市啊，以人民为中心啊，你这么好的地方，老百姓幸福感也是最好的，是吧？幸福感靠什么？靠党和政府给他营造一个好的生产生活环境。你们现在已经做了很多的工作，啊，已经达到了一定的水平了。百尺竿头更进一步吧，再接再厉啊！让大家谢谢主席，谢谢主席，谢谢主席。吃了好久。哎，不对。我是54年前来过一次，这是第二次，半个世纪过去了。上次留下最深印象的，除了桂林山水以外，就是你。